总共累积核定了10个案子，那有总开发面积是173公顷，那就业机会呢也有将近4000人。那这个民间报编的案子事实上是由民间来主导政府做审查的工作，那站在审查的部分，我们当然是对于整个环境跟安全的部分我们会从严来审查，就行政流程的部分啊，经发局作为单一窗口也会协助厂商加速整个流程的进行。来往下，那此外呢还有一个事情是各位议员非常非常关心的，就是说高雄市的卫灯工厂目前的一些辅导还有临灯的一些办理的状况。那整个执行的架构是如这个简报上面主告有一公司法33条来报备特定区，然后34条来办那个临时工厂登记等这一些做法。那到目前为止呢3月31号来办理临时工厂登记的已经有699家了齁。那其实高雄市的成绩大概就是就加速来讲大概在全国应该是有排到前几名这个部分。那另外一个是比较复杂，就是它有一定程度的聚落性齁，那在特定区的部分事实上也需要中央这边的一些执行的办法相对明确化。那我们站在工业主管机关的立场，我们也了解到就是说这个工业发展跟我们农地保留之间其实有一定程度的竞合关系，但无论如何我们认为站在工业主管机关的立场，一个有规范有法可循而且政府有进去挖取的一个工厂，事实上它不管是在环境等等的保护上或水土的保持上面，事实上一定都会比没有登记的工厂来得好很多。所以在这一个部分经发局愿意积极来扮演一个角色，让我们的工厂能够紧速的走向合法化，把过去留下来的问题能够做一个比较好的解决。下一页。那另外一个部分是也很多议员关心，就是我们市场的部分。那事实上呢现在合并这5年来我们市场花了1亿多去整改善去改善，那总共改善了79场，那民有市场也改善了33场。我想说目前让我们一般公有市场主要的包括盥洗的设备还有地板还有照明以及天花板等等这些比较重要的部分，事实上我们都做了一个大致做了一次地毯式的整理哦。那其实呢除了这个环境的改善以外，下一页，我们在摊商的一些辅导上面也跟中办合作，那也做了一些不少的那个行销推广的工作。下一页。那接下来呢有2页是跟各位议员报告，就是说事实上我们的公有市场经营整体来算，因为它不是一个基金的方式，但是我们从公务预算来算的话，其实公有市场的经营基本上是需要公务预算来补贴的，就是说它的收入是不仅还离支出有一段程度的差距。那这几年其实金发局很努力来做一件事情，就我们希望说我们能够让市场用地或市场这个空间能够争取更多的市库的收入。那总共有几个面向，第一个面向是在促餐的部分哦，就是争取公共建设的 BOO， 那这些是私有的市场用地，那他们来参与 BOO 以后呢要给我们回馈金，还有我们还可以得到促餐的奖励金。那目前已经有2个已经进到签约阶段，那有一个正在筹设的阶段，预计我们可以增加市库的收入大概有6500万。下一页。那除了这个以外呢，我们活化一些市场用地啦齁，或者是市场的空间，包括我们把民权林中超市租出去，过去很难租的场地租出去齁，或者是湾池38就是荣总对面那一块地拿来出租作为停车场，其实都得到不错的收益。那这几年来呢我们估计可以得到的收益应该将近1亿5000多万元。1亿5000多万元，这个是市管处这几年来对于市场资产的活用哦，其实已经出现了一个比较显著的成效。那当然也是感谢各位议员的支持哦，我们包括我们市场的一些退场的作业等等能够让我们经营绩效提升的部分，也感谢议会对我们预算的支持。下一页。好，另外一个大家关心的主题就是那个我们的管线监理哦。那这是管线监理进行的一些大事迹，简单来讲就是我们自治条例通过以后，我们14家管线业者基本上都到目前为止都依照着自治条例所订定的规范在进行，包括维护管理计划的提出、自我的管理以及监理管理费的一个缴纳的工作，都有依照我们的自治条例来进行。下一页。
那它的整个安全管理架构是如这个表哦。那主要是我们依照议会通过的管理自治条例，那奠定了两个办法，一个是维护管理办法，另外一个是监理检查的费用的办法。那因为这个管线管理是一个非常复杂的工作，事实上我们大邀请了24位国内非常重要的一些学者，成立了一个技术咨询的委员会，由这个委员会来协助我们将管线管理的维护办法啊，比较明确的定出来，以及执行的相关的细节，也透过在审查的阶段将它明确化。那接下来呢，我们就是依照这个去年到今年初这个整个运作出来的结果呢，做一个蓝本，不断的来提升跟精进我们管线管理的一些相关的工作。下一页。那审查的初步的状况是这个样子哦，去年底我们最后审查结果是有14家业者，78条管线，然后总公里数是由原来的1300多降到1000公里左右。那今年初又有2条管线，好，它会停止使用，所以整个管线的数目会降到76条，总长度会剩下977公里。那我们当然希望在这个监理的过程里面，能够一方面确保管线的安全，另外一方面就是它已经没有使用效益，或者使用效益比较低的，能够逐渐的来减少穿越市区的管线。下一页。那在我们的整个维护管理的办法里面呢，其实最重要的一个精神就是我们希望企业的负责人能够负责起管线安全的责任，所以我们参考美国的 API 的一些做法，我们希望呢能够各个企业做好整个全面性的风险管理，所以做一个完整性的管理，所以我们有要求各个企业的董事长跟总经理都针对他们这个管线安全要签署一个承诺书，那14家业者通通都签了，好像。那这个是疑似通报案件的状况哦。那我们的 OPS 其实包括我们的消防局，还有我们的水利局、环保局跟我们经发局的管线办都很辛苦。那这个是我们统计过从103年八月到今年初的整个通报的事项。那这个表是这样看的，就是蓝色呢是通报，绿色是我们有出动，然后红色是真正有外泄，大家看到说它有一定程度的落差。那一直到了去年的八月，其实我们经过一定程度的检讨，就是我们的消防局的同仁、消防队的同仁到现场会先检测有没有可燃性气体，如果没有可燃性气体，相关的单位就不必要在第一时间出勤。于是我们看到通报数跟出勤数相对来讲就开始慢慢的有落差了，那也比较进入一个制度化的状况。那各位可以看到，就是说现在出勤跟外泄，就是有出勤跟发现真正有外泄的几率越来越高，意思是说我们在管理出勤上面跟第一时间检查确认状态的能力事实上提高了非常非常的多，那某一种程度也让我们的人力的使用能够降低。来，下一页。好，那最后呢，我想说其实这一段时间这前两天很多议员都问到，就是说我们的翻转要怎么做，我在这边大概在产业部分的翻转简单的跟议会做一个说明。首先呢，我觉得高雄大概首先要做的是产业空间的重构。那我们其实在过去的讨论里面都有讲到，我们的石化产业的空间布局跟管线的穿越，这个一定要调整。那如果我们能够将前镇的除槽往外海推，然后人大工业区能够找到适当的地方去，事实上经过市区的管线，从这个简报上面三张图，大家就会知道它会减少非常非常的多，那所有的管线都会在都市的边缘哦，不再会穿越市区。下一页。那比较可能性就是我们有提到，就是民国110年的时候，希望能够完成把管线全部都迁到那个洲际二期去。来，下一页。那另外呢，我们也做了一个设算哈，就是说如果大林埔能够迁村，然后洲际三期能够的第一部分，就是所谓高质化的产业专区这个部分，如果能够先开发的话，我们有做了一个设算，就是说依照目前填足的总工程经费跟它填足出来的面积来做平均的话，大概每坪土地取得的成本还不到3万块，就是不含公共建设。但是我们知道，我们如果现在征收任何一笔农地，事实上土地成本一定超过3万块，好，一定超过3万块，所以看起来在财务上是有一定的可能性在，有一定的可能性在。那我们当然希望说这样子的工作能够尽快的
推动哦，一方面建设的推动本来就有带动地方经济发展的效果，那当然如果它空间能够重新布局，产业能够提升，当然是更好。来下一页。那这里面简报里面我们大概有简单的，我想各位议员手上都有简报，那他我们希望发展一个高质化的材料产业专区了哈。那它里面有几个面向是我们关注的，包括就业还有环保等等的一个部分啊，请大家参阅简报下一页。那另外一个是我们希望说新的园区如果能够开发的话，能够有一个区域能源的整合跟调度的一个工作，就是我们会知道说事实上不同的产业它对于它会有些产业它会是能量的产出端，包括像电或能源产业或是焚化炉来产生热能或电能，那有些呢它是需要利用水蒸气，比方说石化产业里面的部分制程是需要水蒸气。那我们也知道中钢事实上前一阵子媒体有披露，中钢去年度光卖蒸汽卖了20亿，好，光卖蒸汽卖了20亿，这个是它的副产品收入就20亿。那如果我们能做好能资源整合，事实上对于环境保护自不代言，那除此之外也可以增进经济效率。但是问题是如果这些蒸汽某 A 厂生产的蒸汽能够让 B 厂用，他们必须两隔壁，所以一个空间的安排，新产业园区的空间安排跟配置就会是一个重要的问题。下一题。好，那这是关于南子的部分了。那当然之前也跟各位提到，我们希望能够走向研发，还有一些比较是干净环保产业的部分来做发展。下一页。好，那这是土地整治的一些商业模式建议，因为这个简报其实很完整，各位议员手上都有，我想我就不做口头上的补充。下一页。下一页。好，最后还有一件事情哦，我想说其实新政府就是准总统蔡英文女士事实上有提到，就是说台湾应该要发展新南向政策，就是我们也都同意东协的人口超过10亿，那这超过10亿的人口里面事实上有潜在一定的人口红利，也有一定的消费能力。那事实上过去有很多历史学家或者人类学家的研究，就是说其实东协国家的人种跟台湾很可能是南岛语系一个非常非常重要的发源地，那跟它有一定程度的相关。那我们如果打开这个航线来看的话，我们会发现高雄港是在东南亚跟东北亚以及美洲航线的中心点，高雄港的地位。那我们非常非常希望就是说，如果整个中央政府要加速的推动南向政策，高雄需要争取一个地位，这个地位是我们希望高雄会是新南向政策的一个运筹的基地，也是面对东协的一个新的门户。那当然相关的一些配套工作，那个经发局这边也找了一些研究单位，事实上正在积极的做一些研究，就是说我们包括我们区域内的教育资源，好，还有一些训练的资源等等，还有我们亚洲新湾区的空间是不是能够提供出来作为企业运筹的总部，那它有没有一些比较特别的一些便利性，能够让在东协投资的一些企业以高雄港以高雄市作为一个运筹的中心。那相关的一些工作内容我们正在跟大家做征求一些学者专家的意见。那当然在东协投资的一些厂商跟台商也是我们征询的一个主要的对象。那我们希望说如果新南向政策能够推动东协的经济发展能够加速的往前走，那我们希望说高雄能够在这一波的发展里面能够找到我们下一波的竞争力。以上是经发局的报告，谢谢。谢谢曾局长的详细报告哈，是不是接下来请我们的副召集人你上台，我来做咨询。谢谢。接下来我们进行财经部门的业务质询，首先请我们召集人郭建盟议员发言，时间20分钟。谢谢主席。财经小组的各个官员哈，我敬重的李瑞昌李董事长哈，今天哩针对咱的债务国营企业债务问题哈，来请告各位，105年的预算是高雄是政府在民进党执政以后完全执政以后所编的第一本预算，
这本五审让我感觉最骄傲的所在啊，第一就是说我们的这个财政纪律在提升，在我们民进党完全执政以后是最高的。再来，它的经常门支出持续的缩减，缩到不再缩啊，缩到各局处几几局也是缩。第三，我们的设计降到，因为我只查到近十年，降到近十年最低，我相信往前面可能还是最低，74亿，跟我们在县市合并建设的高峰160亿对比起来，不到7%，说个你看看看归你，102年到105年，我们是急剧的下降啊，但是我们的资本门没有下降，我们的资本建设没有下降，所以这本预算在民进党完全执政、自己审查、编列审查的预算是本无漏亏，会使让咱感觉对市民会使清楚交代，的一本有算。当然哦，去年咱也做几件工作，包括地震局跟财政局，我们把公告限值提升，这个一定会有压力。再来，我们议会也做了破天荒的事情，我们把我们的非法定社福啊，65岁以上老人的健保补助排付，前几天我回去，阮太太收到单，走去问助理，助理甲阮太太讲啊，这都议员家己带议会，啊，就赞成的工作。我回去厝会随阮太太骂，因为我一年都爱加交4个时段。30000块的健保费，啊，这就是承担了，我们不相怨了。还有啊，市政府最近，我也认为相当懊恼跟挣扎的污水费征收，这个都是我们为了面对高雄财政问题，让财政更健全的一些该有的作为啊。问题是，去年啊，我看局长。你在面对说人在比你说高雄会不会是下一个苗栗，你马上站出来讲，不要拿台积电比干妈店啊，然后高雄的财政绝对会在陈局市长卸任以前，你保证他很稳健，而且卸任后还能借200至300亿，这都是属实。问题我想要讨论的是，我们虽然不会是下一个苗栗，但是我们会不会是第4个苗栗？高雄的财政在我们做了这么多努力以后，有没有办法遏制国营企业有薪水付不出来一天？其实我精算了一下，还是有这么一天，就在113年的3月，高雄市的收支可能会面对付不出薪水的危机。这个时间不是太远也不是太短，就在陈局市长卸任以后的第6年。我在今天在我们高雄市有史以来政治影响力最强的一天来提出我们高雄市的财政危机警讯，不对，不是要做威啊，是希望借由你们在场所有的专业跟我们关心的议员，还有我们这么强大的政治势力，从内从外大家一起把我们的危机解除，绝对不能让高雄有付不出薪水的财政问题。所以我的咨询主题很单纯，我们要用普值的标准来开创高雄的幸福。我马上进入咨询主题，要看一个政府薪水付得出来付不出来，看几个指标。我看到高雄有4个财政警讯，要看他付得出薪水，看不出付不出薪水，我们从经常收支现金流，我们也从债务状况跟我们的资产状况去做检讨。可是我们的资产状况，因为我们的售地啊的收入大概一年平均我看安全是20到30亿，它的比例在我们的收支里面不高，所以我们今天不讨论这个问题。那我们的债务状况也很实际的把它分为长债、公债法的长债跟短债。
高雄在不赊借跟不卖土地，同时扣除我们的中央计划型补助，计划型补助都跟资本门比较相关，我们的这些收入跟我们经常性的支出，包括什么人事薪资、法定行政、机关的基本维持跟例行的设备维护，这样子的收支结果是严重的入不敷出。怎么样的入不敷出？我做了一张表，这张表真的花了我一个月的研究时间。这张表的基础依据是你们财政局的各年度决算预算，还有主基础的支出去做比调比对哈。我说共给度假，我们的基本收入就是这个表的上列啊，就是高雄的基本收入。另外，我们的基本支出就是中间这一列，这两个加减起来，我们每年还有这些红字的这个不足。105年，我们最小的预算规模，我们还有61亿的短差，缩嘎比赛够缩嘎，跟我们101年县市合并以后第一年是142亿的高峰，掉下来还是有61亿哈，就是这个收支不符。基本的收支啊，什么是基本收支？除非哦，免出门，嘛免开铁门，基本的租金、开销、水电钱、贷款啥，咱都无够通的，免阿讲要出门去做行李，甚至要去看电影，要去算。高雄市的财政状况，真实的收支状况，是只要不赊借、不卖土地，我们没有能力做建设。这个是我们真实的财务状况，所以我们入不敷出，不借钱、不卖土地，出不了门。所以我们有这个现实的情形。接下来我们来看我们的现金流，我们的现金流，我们的短期借款公债法就是我们税出了 30%， 我们的上限是360亿，我们二月底照来说是1/12的支出，可是我们就已经濒临这个上限的 74%， 相当高。3月285亿，已经濒临79.多%，带80%，那这个都是你们给我的数据，所以我们的现金加安加安。接下来我们的债短债状况，我们的短债，我们短债就是一个进户啊，还没收到税金嘛，不过他那户人事开销，我们就要靠短债赊借去付啊。但是这些短债，高雄市的短债都被卡住很多，被什么卡住？被主计处直接公布在我们103年决算里面，历年的收支累处208亿，包括历任高雄市长吴敦义、谢长廷、陈菊市长等，我们短处了41亿。县市合并15任高雄县长，加起来167亿，全部208亿。这些已支出的短处，就只好用我们的短债去卡住去支出。除了这些啊，208亿，还有我们各机关议会常常在审的垫付款，可是我们叫人家垫付了以后，第二年各局处却编不出来经费，挂在账上还没有转正的垫付款还有25.41亿。不止这些，还有市库正常我们要运作没够钱爱胖耶，我们在3月就不足要185亿，可是加起来，郭建猛，你刚刚说我们只可以做借360亿，再加起来就410亿了，爆表了，怎么办？我们市政府啊，长期我们留用我们的基金跟保留款206亿，当然这是合法，合法是为了什么？节省利息嘛。问题是，大家看，只要不借，就爆表了，短债就爆表，所以我们的短债是被这些钱卡住的。好，再来我们来看长债。我们的残债账况就是大概在啊，公债法上限，我们今年大概2970亿，我们已经赊借了2479亿，我们还要扣掉，如果我们在线报表之前，我们还要留一笔债务还本。债务还本，我们起码现在都还35亿，但是我们留个50亿，都要税，它是安全，
这财务会弄清楚，这是基本要做的。所以我们赊借只剩下440亿，照我们今年最低的规模，可以借多久？6年，在线大概剩下6年的时间，所以我们的这在线是濒临在线爆表。但是我要讨论的是，如果这事项不是濒临在线，是在线已经爆表，那我们高雄市的苗栗危机就会出现。就在113年3月，不是危言耸听，你敢想入不敷出，滴滴开除的钱6年为什么再加2年？在113年，因为能够很金，你60亿短处大概我认为2年内就花掉了，所以我们在第2年，就第8年，我们的3月，113年8月我们就爆表。为什么会爆表？关键原因就是我们说我们高雄市会不会付不起薪水，你要说怎么会我们不会倒闭，因为高雄市举债面临这个在线的时候，我们就去过不举债的生活。但是我认为确实从我那张表里面很清楚的，我们没有办法过不举债的生活，上面永远不等于下面，你说刚刚还有61亿，也就是刚刚我们的这张表，我们的基本收支是没办法平衡的。你只要有这种现象，高雄市就有付不出薪水的危机。所以我们要做什么？我们要让高雄的基本收支维持平衡，我们要让高雄不破产，我们要高雄不会付不出薪水危机，我们要做这些事情，要让基本裁员收入等于基本维持支出。所以哦，局长，我也知啊，你咧讲好听的，我讲好听，你郭建猛咧讲好听的。高雄是升格37年了，我们现在277万人口，幅员大到哪里？大到阿里山。我们的人事组织，我们的法定要支出的预算，我们的行政业务，我们的基本维持，你要把它说到基本维持平衡，谈何容易？局长。各位官员，这我拢知。问题您请想，只剩下举债6年就要爆表，你没有选择余地。如果在场的官员，你们要让高雄市长长远远继续运作下去，好你记的时候，咱加挂建设；歹你记的时阵，咱继续维持，未予这个政府，未予民众去今仔日啊，无法度扫拖地啊，无法度清粪扫，会危机发生。我们没有选择的空间，我们要在这6年内做什么事情？做让基本收支维持平衡。我写了很多，包括中央我们要自救的啊的一些办法，我有质询稿，我有新闻稿，请你们慢慢看。自救人救的，大家都不是小学生，我不需要在这边提要怎么做，但是我的重点，我今天最大的重点，我要拜托现场的财政官员，也要拜托当过部长级的李瑞昌董事长，你们都是财政的大前辈，请你们在所剩陈菊市长的2年任内做一件关键的事情，就是延提6年期的高雄市财政基本维持收支平衡的代办事项建议书。咱的财政局长也好，还是主技术长好，您拢是对高雄县到搭对甲高雄市。您所知影两个城市，所有该开无该开，都会使信，都会使信。我要你们做出这一本建议书，这一本建议书里面有包括我们这么庞大的学校却没有学生。如果该合并的学校，可是这几年我们做不出这个手段。我跟你说，两年一搞，他不病都不行啊，付不出薪水来了。请你们用你们专业，把高雄市面临6年后起码要收支平衡、该裁并的机关组织、该缩减的业务规模，你不，你个无钱啊？你是要做啥？有钱做有钱的工课，无钱爱做基本的工课。再来，这些基本的工课都有法定的。基本我们地方自治的条例，所以你们还要针对这些法定的预算，
去编队，如果我们要修法，要修哪些法，请你们都在这个计划书里面把它拟定出来。两年的时间，如果可以的话，让我们在107年来得及看到有能力去做因应，让我们继续能连任的议员、新任的议员跟新手的市长，不至于面对到再现马上要来临，大家哦措手不及。当然我这边这阵叫丢你啊，就好以提醒我，这种质询很容易沦为政治攻击的这个话柄。你民进党自己的议员说你在线就要搞啊，说你有苗栗危机，那、啊、你是在说啥？我不是在唱衰我们高雄市，我在高雄市现在最强的时间把这些问题凸显出来。我想各位财经官员，您都就清楚、哦、薪水付不出来的关键不是在于举债，是在于收支不平衡，是在于收支不平衡。高雄市的举债建设成果有目共睹。如果有人骂我，我会很大声的去讲。你们看这张照片，我在问同样的问题，我过去曾经问过。我不要问金发局，金发局我问财政局长就好。财政局长，你怎样民国背着高尼高雄市，我们经过民调票选，高雄人去的第一名观光景点是哪个景点？你知道吗？你不知道了哈，我好你看这张相片，城市光廊，89年，请各位想象看看，城市光廊只不过是一个空园，旁边晚上点电灯，就让高雄市在89年所有的市民认为它是最好的观光景点第一名，这背后代表什么？说我台北人，台北人笑死啊！说我现在的国用南国用南干嘛不可思议，这代表89年以前高雄市该有的基础建设落后到什么地步，让国用南看到城市光廊这样拼拼就欢喜了，大家都要去。所以中央过去就对高雄不好，长期把我们当二等公民，民进党自己换国用这种之后又加单叫12年，拢总20年，别人没要听国用，咱还有高雄基本的公道，这个报告啊，不是我这句在讲，是我这回选举在基层办32场的地方选举，跟市民报告说，请你继续支持民进党。别人对高雄不好，民进党之前的政府知道对这块土地的亏欠，所以我们做下卡坐坐的建设，我每一行都清楚的报告。所以举债到零再建，我们的成果那个是我们的政治选择，让市民去做评断。但是我想强调，如果我们在仅有的后面在线时间没有让我们的新我们的政府未来的政府或现在的政府去面对我们的在线危机，去做让高雄市收支平衡的所有努力，而让我们的高雄市真的在113年破产，有定你跟我说不是，你说你会跟陈局市长共进退，你要退休了，但是你告诉我，不是你退休就不管事，你是很重视你的民生的局长，你重视民生，我们更重视高雄市未来，大家都要对高雄市民交代。高雄市如果在我们看管的手里破产报表，咱都没交代。所以是不是请你待会回答我，我所有要求的事情最重要的一项，就是请你在陈局市长完全可以接受你的建议的时候，去为6年后的需求在6年内做逐步阶段式的计划。拜托你跟主计处长财政，请财政局长答复。好，谢谢主席，还有谢谢郭议员。我真的很诚恳的表示我对你这个论述真的非常敬佩、哦、非常敬佩。你的理念其实也是我接任财政局长之后的一个努力目标、哦、当然你刚刚的论述里面、啊、你预估的危机113年3月可能我们薪水发不出来了，当然你有你论述的依据、
我个人非常尊重，但是你的要求说我们现在开始要规划啊，规划一个收支平衡的这种这种建议，我也是我努力的目标，我要跟郭议员这样说明，没有错。你刚刚也提到重点，这几年中央对我们真的是很不公平，所以最近市长也好，还有我们各局处也好，都在跟中央反映过去的几年的不公平，我们希望小英总统上台之后还给我们一个公道。我们在他还没有上台之前，我们台北跑了好几次，我们都在这方面在努力，这个是就是上面要支持我们。那当然最重要你今天讲的就是我们自己要努力的部分，这个也就是我刚刚在报告里面讲的，我的理念其实也很简单，就是要稳健，把我们的负债是所有地方政府最高，这是一个事实，目前无法改变的事实。但是在这么高的负债之下，怎么样让我们高雄的市政稳健的经营下去，这就是我的一个努力的方向。我也跟市长报告，在这样的理念之下，我在推动的财务规划就是朝这个目标来做。你刚刚提的这个原则，我都会去思考，再去进一步精进我未来应该怎么做。但是我在这边要跟国议员报告的就是说，除了收支平衡的追求，我想我们高雄，你刚刚讲的，我们已经落后台北很多了，我们还是希望能够继续建设。除了收支平衡之外，也不能说那一天你找我说，我说如果到时候没有再现就不要举债。我想目前的状况，目前我们财务的状况是需要一些举债来支撑我们的建设，这是目前的现实。那我会努力，我刚刚的报告里面也讲了很多的方向，开源节流、活化土地，包括各方面引用民间资金进来，这都是我们努力的方向，我会朝着这个方向去努力。那我不愿意我真的很不愿意让你说你113年三月我们就花不出薪水，我相信这不是事实，我也努力让这个不是事实，但是您指教的这些方向我会努力思考，努力去做，谢谢你。好，谢谢郭建盟议员。再给郭建盟议员2分钟。局长多加力了哈。那个当然要去讲高雄市什么时候财政报表，要有很谨慎的态度跟论述但那个不是我的目的，我不是要在这里跟你争我们高雄是什么时候会倒，我要跟各位官员分享的是，我们要从这时候一起来做让高雄不会倒的事情。高雄再有金山银山了，你只要赊借，你只要入不敷出，继续这样子借下去，只要钱人家不借你了，或你在线报表了，你继续入不敷出就一定破产，这个是不用争执的事实。所以你只要去换算那个时间，就会得到我刚刚讲的那个在线破表的时间。但是目的不在这里，我还是积极的建议你赶快做出一本给高雄市可以依循的规划。这一本规划或许你会说我们自己做不到，去建议未来的市长做我们好像这样子不太适当，但我不这样子认为，用你们的专业留给我们一些方向。我再怎么努力等我自己，我做那一本我认为我在努力我做得出来，可是我做完之后我落选了，我基层不用去经营嘛。我们的角色各自不一样，你有你的专业，你有你的资料，你们做出来的建议可以让信任你们的议员跟市长们，我们朝那个方向继续努力。所以我还是最后具体的要求你，希望你跟我们的张树慧处长，以你们过去对高雄市深刻的了解跟各局处的收支状况，去编列一本我们因应未来在线到期之前让基本收支平衡的一些建议事项，这本是我们高雄市未来可以长远世代永续推行我们高雄的财政依据。好，谢谢郭建盟议员咨询，我们先休息10分钟，等一下继续开会。